好，那从今天开始，咱们开始学习这个数据结构跟算法这部分东西。那什么是数据跟结构跟算法呢？这个咱们得先有一个简单的认识。今天这三天课，咱们到底要讲的是一个什么东西呢？咱们怎么来理解这数据结构跟算法？做计算机，特别是开发程序员开发这一行，时时刻刻都离不开数据结构跟算法。那到底是什么东西呢？咱们打一个比方。假如说咱们在写代码进行开发的时候，咱们把写代码做开发的这个工作比作战士在战场上打仗的情况下，咱们拿这个作为比例。如果说我们写代码做程序开发就是一场战争的话，那我们是写程序的，我们是一个指挥官，那咱们就相当于是战场上的将军。咱们写出来的这个代码运行程序的计算机就相当于是咱们的士兵或者是武器。那现在想了，在之前古战场的时候，那时候作战的情况下，将军也就是说指挥官，他可能没有对战术这方面有一个研究，那时候指挥的话完全就是肉拼，对吧？肉搏，肉拼不也是一样的一个单词吧？那时候就是肉搏，那就靠硬抗硬，看谁强，强者胜。那这时候的话，那你这么肉拼的话，谁强谁能胜。也就是说你在跟人家打仗的时候有可能成功也有可能失败，完全没有一个思想。那慢慢的总结出一个思想，就比如说孙膑孙子兵法，这时候形成了一套思想之后，我们再去战场上打仗的时候，是不是就有一个思想在给我们做指导，可以根据当前的战况进行相应的调整吧，对吧？而且可以在没上场之前就可以排兵布阵。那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刚说的总结出来的这一套思想或者说一套方法，那是不是就叫做兵法呀，对吧？那也就是说没有兵法我们照样可以去打仗，而且也可以成功，但是有了兵法之后，是不是可以提高我们作战取胜的这个概率，或者说是在战场上减小它的牺牲率啊。那同样的，我们写代码也是一样的，没有数据结构跟算法的话，也就是说没有这样一套思想的话，我们之前的大家从基础班到之前学的这个课程一直是没有这样的思想，照样能去写出代码解决问题，对吧？但是有些时候你想一下，我们写出来的这个东西大部分时间你可能解决了问题，可是呢你写出来的程序效率可能是比较低的，你跟别人写出来的代码，跟有经验的人写出来的代码，它执行效率是不一样的，花费的代价也是不一样的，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有些问题我们面对新的问题的时候可能都无从下手，不知道到底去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对吧？还有一种情况，那在之后的开发过程当中，咱们在企业当中可能会用到各种各样的第三方开发的工具，也就是别人写好的开源的框架。那这时候的话，你想，如果我不了解其中的细节，不了解它是怎么开发的，光拿过来使，一旦遇到问题，我是不是也不知道怎么去解决，对吧？而且有些情况下，你想，别人开发的这个工具，别人开发的尽管叫做利器，但是这个利器是不是开发出来，人家是从通用的角度去做的？那针对于我特定的场合，是不是得有相应的优化？你不懂得其中的东西，你也没有办法进行优化吧，对吧？那这时候你想了，那我们所说的面对这三方面的这样的一个需求，就需要有一个这样的兵法在里面，也就是我们所说的数据结构跟算法。它是到底是一个什么东西呢？没有它，我们开发程序照样能够去解决问题，有了它能帮助我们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事倍功半就反了，能够达到事半功倍的这样的一个效果，能够让我们写出的代码运行起来效率会比较高，用的代价也比较少，而且面对新问题的时候，我最起码可以有一个大概的思路，是可以从哪方面入手去想这个问题，这就是给我们的解决一个方案。所以数据结构跟算法的话，只要你在 IT 这一行，只要你还在做技术做开发，
那你从你一开始的职业生涯开始，一直到你最后，都会伴着你始终的。这是一个，这是一个持久修炼的一个东西，不是一天两天就能够学得精通的。而且通过这三天的课程的话，三天时间我们也讲不了什么东西，只是给大家带入门，介绍数据结构，它最基本的都有哪些，介绍算法的时候我们怎么去衡量，然后就拿最简单的排序算法来给大家做讲解。那之后的话，还需要大家在之后的那个工作当中，时间其他的时间不断的去历练自己的这个数据结构跟算法的功力，它是你的内功。特别是说需要进入大公司，想进入 BAT 这样的公司的话，一定数据结构跟算法是精通的。他对你的技术或对你做的这个项目产品不一定感兴趣，感兴趣的是什么？就是你基本功，也就是数据结构跟算法。他会考你各种各样的题，来锻炼你的思维能力，锻炼你的学习能力，以及解决问题的能力，就通过这方面来解决的。好，那我们现在开始去学习，先想一下，这里面第一道 1.1 的话，有一道题，这道题呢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面试题，之前的面试题。那咱们来看一下，如果说 A 加 B 加 C 等于1000，并且 A 的平方加 B 的平方等于 C 的平方，这是勾股定理是吧？然后 ABC 都是自然数，让你如何用程序来求出 ABC 这三个值？想一想，如果不用程序的话，咱们之前靠所学的数学知识是不是也能写出来，对吧？但现在是说你不去用这样的数学知识，你不用数学公式，然后呢你也别在你的程序当中用数学的公式，就是 math 里面不也有平方这样的函数吗？别去用这些，就靠最基本的东西你怎么来去实现。如果不介入数学那个包 ,math 那个包的话，就靠普通的之前大家已经学过的，比如说顺序啊、循环呀、然后基本的加减乘除运算，靠这样的方式你怎么来求出这道题？想一下，看到这样的题之后我们怎么想？不让我们用公式的话，然后也不借助之前所学的数学公式，那怎么办？是计算机是不是挺笨的，对吧？那既然它挺笨的，那就按照最笨的方法，我们是不是一个一个去试啊，对吧？这是咱们想到的第一点吧。不靠数学公式的话，那就一个数一个数去试。这个东西实际上是有一个方法在里面的，叫做枚举法。这里面实际上是有一种方法在里面的，叫做枚举法。什么叫枚举法呢？枚举就是一个一个数去试。那现在想，我们就按照这样最基本也说最笨的方法来去做。那他的这样一个思路是什么样的？既然说我们不用去公式去做的话，现在告诉我们有 ABC 三个自然数吧，对吧？那好了，那我们就去看，假如说 A 等于 1,B 等于 1,C 等于 1, 看合不合适。不合适的话，那我再把像当中的某一个数改掉。也就是说，对 ABC 三个数来说，我们都从1开始往后去一个一个进行去试。这时候就是咱们说的一个枚举法，也就是说我们的解决问题的思路，现在有一个思路，什么思路呢？我先说，假如让 A 从0开始，因为 ABC 都是自然数吧，我让 A 从0开始，这时候我去看 B 有什么可能， B 现在还不知道，那我就也让 B 同样 B 也从0开始，然后呢 ,C 也是自然数的话，我让 C 也从0开始。然后判断一下，现在 ABC 三个数是不是有了，
判断一下 ABC 是不是满足 A 加 B 加 C 等于 1000， 不满足吧。好，那这时候我改变其中的一个数，让 C 等于1，我再往上去试，看是不是还不满足，对吧？然后我再往上走，一直往上走，走二，走三，走四，也就是说，我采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去做，先把 C 去变 ，C 变完了，我们想一下，为了说让 A 加 B 加 C 等于1000，那当中的每一个数最大可能取多少？只能取到1000吧？那我就看了 ，C 从0一直去试。试到多少呢？试到1000了。试完之后，我现在把改变一个数，改变 B， 让 B 变为1，然后我再把 C 从头往下去试。也就是说，我们采用的方式就是去举例，让 A、B、C 拿数来去判断，去试验这个条件到底合不合适。这就是枚举法，也就是说最笨的这个方法，最原始的方法。我们自己靠人不靠计算机是不是也能试得出来，对吧？那现在有了计算机的工具，那我们就可以拿计算机来去试。这就是刚才咱们提出来的一个思路吧。那你现在想了，这样的思路有了之后的话，假如说这道题我变了，这道题变成什么变呢？变成什么样了呢？如果 A 加 B 加 C 等于1000，我给它改掉，改成什么？现在新引入另外的一道题给你了， A 加 B 加 C 等于2000，那这时候让你判断一下 A 加 B 加 C 等于2000， A 方加 B 方等于 C 方，这时候让你求出 ABC 它的可能性。那这个道题的话，尽管改了一个，整个的思路跟刚才是不是还是一样的，对吧？也就是说，我们去解决这道问题的方法可以通用于这样的一类去题吧，都可以用来解决吧，对吧？好，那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就要顺着这样的一个思路，先去解决出 A 加 B 加 C 等于1000这道题。那现在思路有了，我们把它用程序来实现一下，想一下程序怎么来写。我们把这道题拿出来，写这道题。我们来看怎么来写这道题。刚才所说的要去对 A 对 B 对 C 这三个数进行试探，那也就说了，我们现在既然要去进行枚举，也就是说需要一个一个去试，试的过程当中的话，那么 ABC 都要从0变到1000，对吧？从0变到1000，这个也就要求我们使用的是循环吧，对吧？好，那我就先来看了，先判断，我现在要判断 A， 那 for A in 让它从0到1000怎么来判，怎么来用 range 从0到多少，1000还是1001？1001吧。那这时候的话相当于我 A 从0变到1000，对吧？紧接着 B 是不是也有这样的， B 也得从0变到1001吧。C 呢？ C 是不是也是这样的？0到1001。这样的话 ,ABC 三个数都有，我可以进行去比了。那刚才我们说了，在比的过程当中是不是有一个方式，也就是说先要让其中的一个数去变。看一下，我们要做的是先让其中的一个数去变，也就是说在 AB 都不动的情况下让 C 变。C 变完了之后 ,B 变一个数 ,C 再去变吧。对吧？采用这样的方式，我们是不是可以保证不重复而且不漏的情况下把 ABC 三种的所有可能全部试探出来，对吧？那好，
那让一个数不动，让两个数不动，让另外的一个数去动的情况下，那我们三个循环怎么来去组织呢？嵌套吧。好，那我们现在在 A 去取0的情况下，我让先 B 再取了一个值，也就是说 B 要在 A 的循环之内。那好， A、B 数都有了，我让 C 来变， C 是不是应该在 B 的循环之内，对吧？好，那是这样的，三个循环有了，三个循环有了之后的话，在 C 的循环体之内，这时候 A、B、C 三个数是不是都有了？我们要做的就是验证一下 A、B、C 当前拿到的这三个数是不是符合这个条件嘛，对吧？好，那我们就来看了，怎么来判断？如果说 A 加 B 加 C 等于1000，对吧？然后呢，并且 A 方怎么写？ A 乘 A 是不可以？那 Python 当中还有一个幂运算是哪个？是尖角号吗？星星吧。 A 方加上 B 方等于 C 方，对吧？如果满足这条件的情况下，那代表我当前枚举出来的 ABC， 也就试探出来的三个数是符合条件的，我们把它打印出来。 ABC 它是谁？ABC 现在是整数，我们给它改一下。A、B、C， 好，我们现在可以打一下。打印完之后的话，也就代表说我们现在找到了一个 A、B、C 吧。如果说这个条件不符合，我们这条件是不是没有打印出来，不去打印，然后循环继续往下走。那三个循环全部结束之后，是不是代表我 A、B、C 三种的所有可能全部找出来了，对吧？那好，那咱们来看一下，运行一下。运行的时候呢，我们给它加上一下时间，判断一下咱们写出来的这三个循环到底要需要运行多长时间。我们直接使用 time 这个包，然后呢，在程序开始执行的时候，我们记录一下当前的时间。如果取当前时间是哪个 time 点儿？CTime 的话是取的当前时间的字符串吧，我们现在想要计算经过多长时间，就可以直接用它的整数类型就行了吧。time.time 好，结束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当程序执行完 end time time.time， 这时候就代表程序已经执行完，执行完之后我们打印一下程序到底花费了多长时间。这花费了多长时间的话怎么来求？结束时间减去开始时间就可以吧。好，咱们来看一眼，程序是不是还没有再结束。好，我们打印一下，把这块 FNRSHED 结束的时候打一下这样一句话，我们开始来运算。看一下，一开始先试出了500，紧接着程序是不是还在运行，往下走。看一下，这么半天只试出来500，看我的 CPU 还没到100%，但是已经飘起来了。这儿99.7，你别听是我的电脑，是我的风扇在狂转。咱们写的程序没出问题吧？啊。这回这么半天是不是23754425了？
我这还是选的13寸的那个 CPU 是顶配的呢，还这么慢呢。不过13寸的 i7 是有问题的，13寸的 i7 是双核的 ，i7 不应该正常是四核的吗？然后这13寸的 i7 是双核的，15寸的是四核的。才换呢。因为一直等新款，结果等新款等出来一个太失望了。大家觉得使那个 VIM 是不是使习惯了离开 ESC？ 对呀。然后新出了那个 ESC 变成虚拟的那个 Touch Bar 了，你往那过一摁就是没有任何触感，摁不下去。所以特地去试了一下，然后受不了就回来了。而且新款的那个键程也短了，就按键的那个触控力，你往下一点就到头了，再摁不下去了，特别不好使。反正我是不习惯。看一下，马上应该快试完了。今天这个这么慢。哦，这个功夫我跟大家说一下，我这扩建今天早上是不是给大家发一个新版的，改哪儿改的是就把快速排序这块给改了一下，如果你们看过之后就把快速排序给改了一下，那个快速排序之前的那课件呢就是留给大家之后你可以刻一下自己去看，因为程序你看那个图的时候理解起来比较方便，但是程序当中有一块理解起来不是太容易，然后我们现在改了一个就是最容易理解的这样的一个快速排序。我的天，没有了，是没有了，但是要看一下时间的，咱们不看时间了啊，时间现在已经能体会出来这么长时间了，往下走，让它在这放着。那现在看一下，我们回过头来，看一下，我们回过头来，刚才面对这样一道题，咱们是不是已经提出了一种解决方案呢？对吧？提出了一种解决方案，而且我们发现说，当我把这道题给改掉，把1000这个数给它改掉之后，改成2000，改成3000，改成多少，我的思路是不是同样不变？对吧？我同样可以用相同的思路，然后用我的语言，用我的程序语言，看一下，求出来了，244秒。我们可以用程序把刚才的这个思路给实现出来，那这时候我们实际上就已经有了这个算法的概念了。那算法到底是什么东西呢？就是刚刚我们在去解决问题的这个时候给大家提出来的这个思路。也就是说，面对这样一个问题，我究竟应该怎么去解决，怎么让计算机来运行，能够把我这道题给解出来，这样的一个思路，这样的一个解决方法就是算法，也就是说计算的方法。那好，我们来看一下算法的具体的概念，它到底什么东西呢？算法的话，它就是计算机处理信息的本质。这句话不好理解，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写的程序到底是什么东西。我们写出来的程序其实就是在告诉计算机怎么去执行吧，告诉他计算的每一个步骤，到每一步去做什么。那我们写出来的这个算法呢，它本质上就是描述出来了计算机它确切执行步骤的一个描述，也就是说告诉他每一步去做什么东西。那每一步做什么东西的话，它对应成的就是我们刚刚写出来的这个思路吧，对吧？我们
写出来的程序实际上就是把我们刚才的这个解决问题的思路用程序语言表达出来，告诉计算机它每一步怎么去做，这样的一个过程，也就是说这样出来一个思想就是算法。那你现在在想，算法它实际上就是解决问题的方法和思想，而且它是独立存在的，什么意思？它不跟我的计算机编程语言有关系。你想，面对这道题思路有了，那我可不可以用别的语言去实现呢？可以吧，用 C 用 PHP 完全都可以，但是思路没有变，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算法，也就是说这个思路它是独立存在的，跟实现的计算机语言没有关系，它只是告诉你最终计算机到底怎么去做。那你告诉他的时候，你是用 PHP 告诉他的还是用 Python 告诉他的，无关紧要。好，那也就是说我们在去学算法的时候，你实现的语言并不是重要的，重要的是什么？学他的思想。所以大家在去看算法的书当中的时候，有 Python 描述的，有 Java 描述的，还有 C 语言描述的吧，对吧？但是实际上他的思想不会变，只是说你熟悉哪门语言，他就用相应的语言把你的思想给你描述出来，让你更有直观的体现性，是这样一个东西。那所以大家再去看算法的时候，可以先从 Python 描述版本进入，也就是大家，可我看大家在群里也在写，买的是那本裘东燕的那个 Python 描述的吧，对吧？就是这本书，待会儿课下可以发给大家的电子版的。大家买的应该都是这本书吧？可以先看 Python 语言描述，看完了之后的话，再去看别的，就是更多的偏重于思想这方面的，比如说算法导论啊，然后数据结构与算法、C 语言描述，就是讲的会比它深一点的东西。那时候你再看的时候，就可以不去偏重于它的实现语言了，重点的就学它的思想。好，那这时候的话，我们看一下，刚刚引出了算法的概念，现在对算法应该就有一个了解了吧？虽然说老见了这个词，现在到目前为止终于知道它是什么东西了，其实就是一个思想的问题。那我们看一下算法，它是有几个特征的，也就是说要求我们刚刚解决问题的这个思路，去解决问题这个思路实际上是有几个要求，或者说有几个特征的。它是什么样的一个特征呢？先看输入，输入怎么理解呢？也就是说我们在去解决这个问题的时候，在去执行这个思想的时候，那可能会用到一些东西，也就是说用到一些数据，但是这个东西的话，我们在这里面体现的就是代表的是一种输入。输入的话可以有可以没有，但是还有输出，输出要求至少得有一个输出。这个输出怎么理解？算法最终是要解决问题的吧，对吧？我们最终得有一份答案吧。如果你让程序跑了半天之后，我们又不去管它的结果，是不是没有任何意义，对吧？就相当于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的，要拿到的就是 ABC 的这样一个结果。输入输出好理解。有穷性呢，有穷性代表的什么意思呢？代表的是我们给出来的这样的一个思想，你最终再去实现的时候，必须要在有限的步骤之内就能够解决问题，不能让你实现出来的这个程序无休无止的无限循环的计算下去。那没有一个头的话，是不是也代表没有任何意义？我们永远拿不到结果吧，对吧？这是第一点，也就要求必须在有限的步骤。那在有限的步骤的话，我们还要再对它进行一下约束。什么约束呢？虽然说你知道这段程序只要执行一万步就能够结束，但是这一万步用的时间可能是一万年，那你等得到吗？是不是也等不到？也就要求必须是有限的步骤就能把问题解决掉，而且这个步骤的话必须是在可接受的时间范围之内，你不能很久。再有一点，确切性，
确切性指的就是说我们刚刚给出来的这样的一个思想解决问题的思路，它的实现的每一个步骤都是有确切含义的，谁看到你这个思路都明白要做的是什么，不会产生二意性，不会让别人理解有差别，这是确定性。还有一个就是可行性。可行性什么东西呢？咱们给出来了这样的一个思路，它最终能不能用计算机的语言给它实现出来呢？如果你给出了一个思路天马行空的，谁也做不出来，谁也实现不了，最终没有办法去应用到实际的程序当中，那你这个算法，你的思想是不是也没有不具备任何意义，对吧？那也就是要求我们，你在去解决的这个算法，你在设计你的问题解决思路的时候，必须要具备这几个特性。好，那这是关于算法的提出。